上节课我们讲到了这个无条件接受问题，是吧？那么接下来我们继续来谈。那么上节课举的例子啊，是一个什么呢？是一个隐函数的，是吧？我下面呢，简单的就当练习也好啊，这样也好，我们再看一个显函数的。考试里头这种题目显函数也出过。我们来看这样的例子，例题二，我们就当是一个补充例题了啊，补充例题，请你求。二元函数，这里头啊，再强调一遍，由于呢，它是要你判别它到底是不是极值，所以在考研当天的话呢，这个永远是二元的，啊，永远是二元的啊，请你求二元函数，那么叫做 f(x,y) 等于，那就是 x 平方乘以二加上 y 方。再加上 y 乘以 ln y，请求它的极值。我这里头一句话啊，我跟大家说，一般讲来啊，这种考试呢，它不想为难你，你只要掌握了这种计算的解题步骤，这种分儿一般不会丢，是吧？当然哈，它想为难你啊，就出成这个应用题。啊，那这个就把这些函数啊，都放到这个背景后面去了。那是不是你还能看得出来？这话我们后说啊，后说，先把这种题先会做了。来，快速啊，分析。我们再复习一下，各位打开试卷，我这份啊，年底首先你碰到这种题的可能性是大的，啊，那就说拿这个题是不是各位是不是叫无任何约束条件下的机制？回答我是不是？他没有要求，他没有其他要求，那就是说，请你求一个极值，所以您放心了。第一步，来吧，按程序办事，是不是先求两个一阶偏导数？由于这叫什么函数？这叫显函数了，是吧？所以就不要像我们上节课讲那种啊，放成两边同时乘再解出来，直接就来了，是吧？第一步，先求 f(x) 一撇，f(x) 一撇 x y，那么它就等于直接来吧。前面求的哦，这个二加 y 方是不是当常数看？所以是 2x 乘以2加上 y 方，再加什么？什么也不要加了，因为后面是不是 y 这个当常数看啊？再来 f(y) 一撇 x y，它就等于，那么 x 方当系数看了是吧？乘以大家2加 y 方对 y 求偏导是不是叫 2y？是不是？您很习惯了啊，您应该是很习惯了。再加上那 y 求导剩下是 ln y。再加上 y 不动，乘以后面是 y 分之一，实际上就是一。回答我是不是？是了啊，慢慢的要熟悉。我在基础班啊，给大家讲的呢，我说了，我们要落实题目是吧？你可能会有个感觉，哎，高等数学上册好像不是这样的，什么不是这样的？高等数学上册各位思考的内容是不是挺多？但你发现没有，下册来了就是算是吧？这都不是我人为故意的啊。高等数学下册在考研中重任务本来就是算，你以后会发现的，啊，他想的东西不多了，全是计算，就看你能不能算好了，对吧？就看你能不能算好了。那好，这两个东西，各位是不是另其为零？想起来没有？另其为零，另其为零，就这东西啊。好，下面我们来解了，令其为零。最后的话呢，我们要从这个方程组中求出解。大家要看一个重要的事情啊，同学们，这个不能说随心所欲了，因为它有一个天生的定义，你发现没有？是什么东西啊？y 是不是要大于零？这是它的自然定义，对不对？你有了这个定义的话，你就不能说求的解在整个数轴上随便取了，你要保证 y 是正的，是吧？大家，好，大家这样看，既然 y 是正的话，这个 x 是不是必然得零？你看是不是？所以你马上会发现 x 等于零。那当 x 得零的时候，因为二加 y 方肯定不能得零的，所以只有 x 得零。好，你往底下带，这是零，是吧？大家，这是零的情况下，这一项不看了。那么大家想，ln y 加上一得零，是这样吧？是的意思吧？那你说 y 是几啊？这很简单，ln 这个是 y 跟 y 约掉，这个是一啊，是吧？所以 ln y 等于一，这个 y 是不是等于一的负一次方，也就是一分之一？啊，负一啊，负一啊，挪过来是负一啊，负一啊，
是吧？你赋予一个负号了，所以是 e 的负一次方，听懂了吗？所以是一分之一，跟上了吧？跟上了啊！啊，所以这是什么解？各位是不是唯一解？对吧？唯一解，这在考研题里头算是小题啊。然后我们说了啊，大题一般说来不会让你求出一组解，是吧？一般两个三个的。那小题来讲的话，这个算一个是无所谓了，是吧？大家啊，当然有的年份啊，他送分给你，你要。要就接受啊，接受。好了，这样的话来讲的话呢，这个位置干脆不就写成一了，是吧？待会儿要用的用得到它，是吧？好，我一解。第二步，各位干什么？那求二阶偏导数，是吧？所以 f(x) 一撇再来一撇，它就等于直接在这儿再求，是吧？大家很简单了，对，再求导是不是就是二倍的二加 y 方？是不是？然后再来，对。f(x) 一撇再求 y 的偏导数等于，大家看是不是在这里面对 y 求偏导多少？这也很简单， 2x 不要动乘以2加 y 方对 y 求是不是 2y， 是不是叫 4xy， 是吧？好，下一项 f(y) 一撇 y 一撇等于，就这个表达式里对 y 求导，那么 x 方就变成了 2x 方，是不是？因为这个2放前面去了， y 求导是不是 1， 是不是？然后 ln y 求导是 y 分之一，后面的一求导是0，对了吧？现在大家告诉我，既然只有一组解，是不是直接代值了？啊，所以这样的话，这三个二阶偏导就是立即推。于是乎呢，我的 a 是不是就等于 f(x) 两撇 x 两撇带那么零一分之一进去，是吧？它就等于，那么 y 方取的是 e 的平方分之一，是这样吧？所以是二倍的二加上 e 的平方分之一。B 选项等于啊 ，B 选项 ，B 这个字母等于 f(x,y) 两撇带零一分之一进去，它等于哦，那么 x 取零了，这一项是不是得零？对了吧？那么 C 等于 f(y) 两撇 ，y(y) 两撇带零一分之一进去，它就等于那 x 取零这样没有了 ，y 取一是 e， 对吧？好了，接下来 delta 等于 b 方减 ac， 那么就等于负的二倍的 e 乘以二加一方分之一，同意吗？是这个吧？你看 b 方是零啊，那么就负的它俩怎么？这俩都正的，对不对啊？肯定小于零的，是不是极值？各位，是的，极大极小，关键看 a 是不是大于零 ？a 大于零，极小值，对了吧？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可以推出来，我这个。在零一分之一取极小值，这个点是极小值点，是吧？取极小值 f 零一分之一是多少？我们算一下，这可以带进去，在零一分之一处取的极小值值是多少呢？大家往里带啊，这个里面零它是零，是吧？y 是一分之一，一分之一乘以负一是负一分之一，对不对？负一分之一。懂了吧？哦，这一段呢我们就说完了啊。你基础阶段就得把这个给我掌握透彻，不准出错。啊，不准再出错了。那么后面因为我们有应用性问题要出现，一会儿你会看到这种题有应用题的。啊，所以你后面还要解决。跟第一个跟其他章知识的综合，这可能要解决。第二个呢，就是要解决一些应用性问题。所以首先第一点，先得把这个问题把它做好它，可以了吧？这叫无条件极值问题。下面第二个话题，我们来看条件极值问题。继续看讲义，47页。第二个问题叫条件极值，这个考研大纲里呢写的是条件极值。我们先看它的提法，提法说求目标函数，那这个很清楚了，你要求谁的？我们把这个函数叫目标函数，是吧？ u 等于 fxy 的，在约束物条件，这个有的时候写成 s 一点 t 一点，
这个 S 一点 T 点是简称啊，叫 subjected to 啊，叫 subjected 的，这个你们认识吧？to，subjected to 简写为 S 一点 T 点，干什么？叫什么？受制于这个东西是吧？说在这个的约束下，叫 subjected to 啊。你这个符号你至少得知道是吧？你要读研究生的人啊，这个数学符号的一些简称啊，你也不能说一点不知道啊。这个 subject 啊，是一个英文当中的重要词汇，是吧？subject 啊，这个词儿还有个什么含义呢？就臣服于是吧？比如说臣民怎么说？有皇帝的子民，臣民叫 subjection 是吧？叫臣民啊，臣服于的意思啊，臣服于。明显这个词汇就带着一种压迫的色彩是吧？你是皇帝，我要臣服于你，这个不好的。我们中国的社会主义是老百姓是主人，所以我们不叫臣民是吧？我们叫人民，不能叫臣民是吧？Subject 就是受制于啊，以后等你们去研究生院去读书啊，大家以后还得学点数学，多学点东西。比如说啊，因为比较简单的啊，线性规划是吧？运筹学。里面经常会出现 S 一点 T 一点，那叫约束条件是吧？在约束条件下啊，大家用数学方法做一些科学的数据处理方式，这个是需要做的啊。好，我们现在就是在约束条件 far x y 的得零 psi x y 的得零下的极值，这个符号你认识吗？这个叫 phi 是吧？这个念什么？这念 psi 啊 psi 啊，你反正这些符号哈，你别瞎写啊，这个也别瞎念是吧？哎，你实在不会写 psi，你就写 phi 一、phi 二，可以吧？哎，这个符号上，你凡是不会写的，你就抓住一个符号，你就开始写12、2019是吧？哎，你就统一写一个符号，你就用下标来区别，是吧？好了，那么这个提法很清楚了啊。我们上一个话题是求函数极值，是不是没有这玩意儿？对不对？没有约束叫无条件，现在约束条件了叫条件极值，这个提法没问题吧？没问题。好，接下来谁帮大家解决的问题呢？有一个人叫拉格朗日，又一次出现了啊！上一次出现拉格朗日是不是叫拉格朗日中值定理？各位是不是？我告诉你，那是考无疑的啊，对不对？而且2018年去年的压轴题可是拉格朗日啊！这里我再告诉你一个啊，又有一个必考点。叫拉格朗日乘数法，简称拉式乘数法。这个是拉格朗日帮助同学们制造出来一个三部曲。但是啊，我得这么跟你说，证明过程有兴趣同学自己去读，我不去讲，他是不可能去考拉格朗日乘数法的证明过程的，这个是不会的，是吧？那么我们就不证了，那大家直接用这位伟大的法国数学家帮大家制作好的什么方法求约束条件下的极值呢？这样来做，第一步，构造辅助函数。你看啊，拉格朗日之所以这个了不起，他其实把一些复杂的数学问题啊，就帮助大家做一些用一些程序化的东西就能解决了，是吧？利于人们去使用数学，这个当然是对的，好的，是吧？哎，你是数学家，你是来研究数学的。那么我们呢，是使用数学者，我们实际上是重要任务应放在用上，懂吧？这个道理是对的，啊，所以说课本定理不是不要证，但那些东西啊，必须是一些经典的，啊，不是很困难的东西。我要做的工作是用，啊，是用，所以考研主要是考用数学。第一步干什么呢？他干的是这个活啊，我给大家写一下，你看好啊。你们的目标函数是不是叫 u 等于什么？我们按照讲义说啊，这个 u 等于什么 ？u 等于是 f(x, y) 是吧？那我就写成 f(x, y) 的，依着葫芦画瓢啊，看好了啊，这叫目标函数是吧？然后你的约束条件是两个，一个是 phi(x, y) 的，我也把它抄在这儿；一个是 psi (x, y) 的，我也把它抄在这儿。看好了啊，怎么办呢？用拉格朗日乘数，一个就是用那么大倍的 phi。缪倍的 psi， 然后把三个人加起来，这就另作辅助函数大 f x y z 那么的
没用。大家抄不抄无所谓，请看讲义是不是就这么写的，对吧？我这么跟你讲，依着葫芦画瓢，大家会抄吧？这样抄啊，就第一步呢，先把目标函数，各位是不是抄这儿？这样就抄这儿行了啊。他让你求谁，你就抄谁，各位这个没问题吧？第二，有几个约束，你就抄几个约束，你就抄到这儿行了，你抄到这儿行了，是吧？然后的话呢，给每个约束前面乘上一，系数。大家通俗说叫系数，是吧？然后呢，我们在拉格朗乘数法里面把它们叫做乘数，不叫系数，叫乘数啊。但这个话无所谓，你说有几个乘几个，听懂没有啊？那我再给你写一个，比如说 f 是目标函数，然后的话呢，你有一个约束法 i， 有一个约束法 2， 有个约束法 n， 各位大 f 怎么写？叫一倍的它加上 number 的一倍的 phi 1加 number 的二倍的 phi 2，一直加到 number 的 n 倍的 phi n， 看懂了吧？看懂了吧？目标函数只能有一个人啊，约束可以有任意个，任意有限个。学会了没有？学会了啊！这个依着葫芦画瓢，谁也写不错啊。到目前为止，凡是去考研的人，就说你做准备了，没有人会写错这个啊。我得先强调这句话，就告诉你，你如果错了，这个事情是吧？你要想一看到底是什么原因，就从来没有人出错过，你要做史上第一人嘛，对不对？没有人错过啊！当然你不去考，那不好说了啊。那这个你不写东西呢，这个意思就是说这一步很简单，是吧？大家都会。但是我接下来要解释一下啊，这个里头的乘数 number 的谬，之所以我用红笔写，我就告诉你一件事啊。他们叫乘数，实际上不叫系数，所以大家千万不要把它理解成常数啊，他们也是变量。所以大家现在帮我记个笔记，就在讲义上记，打个批注，这五个啊，你给我打五个箭头出来，红笔拿出来，是五个独立变量。你先把它写下来啊。我说了，这个程序化的东西啊，只要大家能够跟上它的程序就可以了啊。那它程序就是你把每一个步骤里是什么给我写清楚就行了。因为在证明过程当中啊，这里的 number 的 mu 不是常数，代数这个符号啊，大家很可能会误解是吧 ？number 的 mu 是常数，但是因为这个约定俗成啊。从拉格朗日证明开始，大家写的就是这种 number 的 mu 的数啊，而不是写的是 x y z 后面什么 u v w 那种，是吧？所以人们很容易误解。我再问大家一遍，第一个 number 的 mu 是什么数？是变数，叫变量，听懂没？它不是常数，听懂了吗？第二，它们是什么变量？是独立变量。这话明白了吧？于是我问你，我在讲上写的这个函数是几元函数？大 F。几元？这是五元函数啊，不是五块钱啊，是五元函数啊，听懂没？这是五元函数啊。好，于是同学们，如果你是出题人，我请你出一个变量最少的大 F， 请问你要写成什么？就这个括号里面这个辅助函数最少在有约束条件下的最值问题，极值问题，请问你最少得写几元？啊？最少几元？让你出题，出个最简单题。大家这样想，目标函数你作为多元函数，是不是至少得是二元？这里是不是至少得两个？你不是二元，你变成一元，那就不是这个刚才说的下策了，懂吗？所以你说像多元函数的极值，你首先得至少是二元吧？再问你，约束最少几个？你至少得有一个才叫约束吧？对不对？是不是加上 number 的倍的 phi x y？ 所以最少写几个？最少三元吧？这是最简单情形，是吧，大家？于是我想问你一个问题，我们还没往下讲啊，按照拉格朗日指导我们的程序。你的第一步已经能回答一个问题了，我们还有办法求这个函数的极值吗？你能求出它的极值吗？请回答我。你求不出来了，为什么？因为上一个话题已经告诉你了，
海塞矩阵考研自考的二阶，也就是说，对于判别极值这个充分条件来讲，我们是不是最多二元函数？你能听懂吧？所以你接下来要想求这个大 F 的极值，在考研大纲范围内已经不可能了。于是大家听好啊，这个符号、这个标题实际上是写错了，也不叫写错了吧，实际上是根本达不到的，你做不到这一点的。你不要叫条件极值，你讲极值你是求不出来的，我们只能把叫什么，哎，你听好了，这个字改改，这个实际上叫最值。你先改一下啊，先能改一下，你别跟人打叉啊。我再说一遍，是考研范围内求不出的极值，懂吗？不是求不出。你这个道理很简单啊，你看看你上面的这个，你看看你上一个话题，我问大家是不是这儿写的很清楚，你无条件极值是不是二元？为什么二元呢？因为你的充分条件只剩余二元，大家懂了吧？你没有三阶行列式了，所以你只能求二元。所以接下来的辅助函数你要想，我这个拉格朗日乘数法的第一步是要写出一个辅助函数，可是我这个辅助函数最少是三元函数，各位我说明白了吧？所以他是没有资格求极值了，你没有资格求极值了，除非他附加其他条件，那这种题又不附加其他条件，故你求不了极值。所以真正考的时候呢，你会发现这32年来凡是出这种题，你会发现他考的都是什么呢？都是最值问题。待会儿说啊，等会儿说，等会儿你看考研真题你就明白了。哎，好了，大家这是不是写五元函数了？你既然不让我求极值了，我说实话我就没必要限定啊什么几元了，我们是不是任意有限元是不是都可以用必要条件啊？所以第二条看是不是令所有的一阶偏导数得令，看到了吧？所以第二条你现在就非常容易接受了，它用的是那个必要条件，对不对大家？对吧？它用的是多元函数取值的必要条件，而必要条件告诉我们适用于任何有限变量，有限个变量，是不是大家？你现在看得出来我为什么在上面写这个是怎么写的来着？哎，你看我现在是不是写，哎，你看我现在是不是就是是不是写，哎，常考二到五元，看到没？不是五块钱啊，我再说一遍，常考二到五元，知道意思了吧？二元考谁的？只考这个，剩下的三四五元考谁的？是考现在这个话题，知道意思了吧？它是一定要用得着的啊，所以这个注其实很有学问的。我这个必要条件是始终要用得到的，而且不要限制二元，要突破了它，突破了它，对了吧？好，大家看好啊。于是来讲的话呢，我们构造出，比如说你是五元函数，我是不是写了五个方程？五个方程是不是组成了一个五个方程组成的方程组？是吧，大家？我得告诉你，这个方程组要真难起来，那是比登天还难解。所以这种题全难在方程组上了，故它成为了考研一个非常有区分度的考题。为什么要出这种题啊？那一只葫芦画瓢，我既然说了史上无人写错，那么接下来如果求方程组又极其简单，这分不白送你了，对不对？所以接下来的困难就在哪儿？就在于解方程组。打个星，这是最难的，解出方程组。哦，这打错写，打错星的地方了啊。三，解方程组是最难的，求出所有的点。同学们，你现在求出的 PI，我来问你来答，是不是叫备选点？听懂我意思没？然后他已经，因为你把约束已经揉到大 F 里面去了，所以大 F 等于说已经考虑了约束，也考虑了目标函数，懂吧？所以他求出这个备选点呢，已经是带考虑约束了，因为带着约束，对不对？好，那么这个时候你只需要比较，是吧？这个所有的备选点的函数值，取其最大者为最大值，最小者为最小值，看到没有？你就没有必要再去问他在他自己那个局部位置到底是极大还是极小，这听懂了吧？啊，我只问这个班级里谁考最高分、最大值，谁考最低分、最小值，懂吗？我不管你在你那一圈到底是极大还是极小，
这个话明白了吧？所以就省去了一个什么法？德尔塔判别法。这样描述听懂了吧？三部曲。我最后再强调一点啊，再讲一点，这个讲一点，我一个废话，一句废话都没有的。number 的 mu 均可能取到零，你不要以为 number 的 mu 不能取零。有人说老师 number 的 mu 取零，约束条件就没有了。哦，你理解错了。这个辅助函数啊，拉格朗日乘数法的证明过程当中是允许 number 的 mu 取零的，所以我才强调各位，这个是独立变量，懂吧？听懂了吧？哦，因为你没有学它的这个复杂的证明过程。所以我要强调一点，你知道了，number 的 mu 完全是引入的两个独立变量。既然是独立变量，它在方程组确立过程中是允许求出零的，那求出来零有零就有零。当然它不能得零，那自然你也不要强行非得让它得零，是吧？就是说它是具有没有约束的性质的啊。number 的 mu 可以随意取值，懂吧？在题目要求范围内随意取值，不要剥夺它取零的资格，它是有可能的。就可以了，好吧？啊，就行啊。那你比如说，我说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情况，你即使 number 的 mu 全是零，大家看好像是没有这个 number 的 mu 的约束了，是吧？但是为什么这个点一个备选点，那也可能求出备选点啊？备选点里如果 mu 和 number 都取零，那备选点也可能是处在 f 这个表达式当中的某一个极值位置啊，对不对？那为什么非得要带着约束？是吧？所以大家最后要比的，不要忘记了啊，这个只是备选点，懂吧？你要比较才能取最大最小值的，好不好？这个话就说到这儿啊。好了，同学们，我说到这里啊，就请大家接下来干什么？多做题，而且你的精力从今往后要放在哪里？要放在迪拉解方程组上，你其他的就不要琢磨了。你琢磨那么多，不会解方程组，照样白搭，你得不了分儿。你要会解方程组，你什么也不懂，程序写完这一题满分。所以有的时候啊，换个角度说，那么我叫你听话，你要听话，你得把这个解题程序拿到手，这个才是你要做的工作，是吧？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